在2025年迪拜航展未来以来的主题下，印度倾力推销的国产光辉战斗机，在执行破 S 机动低空特技高风险科目时失控坠地。而在数月前的517印巴空战中，巴基斯坦空军装备的中国歼十 CE 击落了印度最先进的法制阵风及俄制苏30 MKI。印度航空工业似乎陷入了双重挑战，引进的尖端装备在实战中未能完全发挥预期优势，而国产的骄傲则在展示中暴露出尚未克服的技术短板。这两起事件如同两道强烈的聚光灯，共同照亮了印度航空工业所面临的深刻困境。回溯光辉战机的历程，从第二次印巴战争中文锐战斗机实战成功为设计起点，到依赖多国技术拼凑的万国牌子系统集成，再到为弥补先天不足而迈向压实布局的重大改型，其发展轨迹始终交织着宏大的国家抱负与严峻的技术现实。我们将深入剖析光辉战机的研制历史、技术渊源、战术定位及其折射出的印度航空工业生态，并通过与同期启动却走向不同命运的中国歼十项目的系统性比较，穿插回顾米格21和苏27系列战机在中印两国截然不同的轨迹，从而深入探讨后发大国攀登航空科技巅峰所必须的战略定力、体系能力与创新逻辑。印度独立后，其空军装备主要继承英国遗产，比如喷火、吸血鬼、猎人等战机，是亚洲地区第一个装备喷气式战斗机的国家。1962年中印冲突后，印度全面倒向苏联，次年印苏签署米格21引进协议，其是一套完整的工业转移方案，包括建立完整的生产线、维护体系和大修厂，使印度又成为亚洲首个能够组装超音速战机的国家。而当时苏联撤回所有援华专家后，中国航空工业陷入困境。中方仅获得最早交付的几架米格21原型机、一批散装部件和少量错误百出的资料。在徐顺寿的技术领导下，沈阳飞机制造厂不得不通过测绘仿制来研发歼七，初期生产数量少，质量不稳定。随着1966年1月17日国产化的歼七由试飞员葛文庸驾驶完成首飞，中国终于迈出了从无到有的关键而艰难的一步。那时担任气动布局研究组组长的后生宋文聪及后来的歼十总设计师就悟出一个道理：啃别人嚼过的冷馒头，就只能永远当个可怜的乞丐，立志要走出一条中国独立自主设计研制飞机的道路。对歼七进行仿制的同时，中国还推进双发动机的歼八，以及宋文聪提出的标新立异的歼九方案。为了达到极速 2.6 马赫、升限26千米的双26指标，宋文聪领导团队勇攀险峰，对压式气动布局方案抓住不放，进行了流谱试验和机理分析，为后来歼十的压式气动布局奠定了深厚的技术底蕴。在1965年第二次印巴战争爆发前，印度空军就开始采购法国达索的神秘EVA战斗轰炸机，前后共订购104架，以取代之前装备的法国第一代喷气式战机飓风。神秘战机迅速成为印度空军对地攻击的主力战机。苏联虽是印度重要的武器来源，但其提供的米格21战机尚未形成战力，所以第二次印巴战争中，印度的英制文锐战斗机成为对抗巴基斯坦美制 F-26F 配刀的主力，其战绩被印度空军乃至整个国防决策体系提炼并升华，深刻影响了其后数十年的战斗机发展思路。从纯粹的纸面性能对比来看， F-26配刀在多个关键指标上占据明显优势。速度与升限方面，空重 4.582 吨，最大起飞重量 8.234 吨的 F-86， 其最大平飞速度约1090公里每小时，实用升限超过15000米。而文锐作为最小的量产的喷气式战斗机，其空重只有 2.175 吨，满载重量为 4.1 吨，最大平飞速度和实用升限则为1120公里每小时和14000米，两者基本相当。武器系统方面， F-86采用电子化瞄准系统，
配备 ANATG-30 测距雷达，并且有相应的弹道计算机。6挺勃朗宁 M2HB 12.7毫米重机枪，备弹1800发，还可以携带2枚 AIM-9B 响尾蛇红外制导导弹。而文锐的火控设备为测距雷达和费拉丁 GGSMK.8 瞄准具，但仅装备2门30毫米阿登机炮，备弹只有可怜的230发。然而实战环境抵消了佩刀的技术优势，当时大部分空战发生在3000至9000米的中低空，这削弱了 F-86的高空高速优势，而文锐出色的中低空机动性得以充分发挥。双方均缺乏有效的雷达预警和地面引导拦截系统，目视发现成为接敌的首要环节。而 AIM-9B 响尾蛇导弹尚不成熟，在激烈的格斗中命中率很低，大部分战果依靠机炮取得。正是在这种背景下，文锐的物理特性转化为显著的战术优势。文锐凭借其机身小巧、机动灵活且难以被目视发现的特点，在近距离格斗中多次成功击落了 F-86，赢得了佩刀杀手的绰号。比如在1965年9月3日晨，8架超低空飞行的印度文锐战斗机为3架神秘战斗轰炸机护航，在扎莫邦加哈姆地区上空遭遇巴空军6架 F-86，文锐从100米直上9100米，然后向1500米处的 F-86俯冲，印军击落少校击中了410米外的一架佩刀，成为第一个在空战中击落喷气战斗机的印度空军飞行员。第二天，文锐战斗机队在加哈姆地区遭遇4架佩刀战机，一阵厮杀后击落其中2架。文锐是印度空军在此战中最大的惊喜，总共击落了7架佩刀。其出色表现坚定了印度空军对超轻型战斗机的信心。在南亚次大陆特定的地理和战场环境下，一架成本低廉、易于维护、能从前线简易机场大量部署的敏捷轻型战斗机，其战术价值和费效比高于昂贵、复杂的中型或重型战斗机。印度斯坦航空公司后来逐步实现了文锐的国产化，并命名为征服者 JET， 成为印度主力轻型战机。不过那场空战是发生在近乎体系真空的环境下，双方都缺乏有效的超视距探测攻击和网络化指挥能力。然而，在民族自豪感和军事胜利的鼓舞下，一个简化的因果链被牢固建立。文锐的小轻灵在格斗中击败更大更重的 F-86，证明了这是适合印度国情的正确发展道路。这种基于特定历史经验形成的偏好，逐渐从战术层面的讨论上升为影响印度空军装备发展规划的战略性指导原则。1971年的第3次印巴战争迎来了印度空军的高光时刻。印度空军在战争期间投入了约625架作战飞机、米格21作为截击机和空战格斗机，在夺取制空权中表现出色，击落了多架巴基斯坦空军的 F-104 战斗机。霍克猎人多用途战斗机被广泛用于对地攻击任务，特别是在摧毁巴基斯坦地面目标方面发挥了关键作用。苏七在近距空中支援和遮断任务中表现活跃。敏捷的文锐战斗机主要担任截击机角色，在空战中对巴基斯坦的 F-86继续构成威胁。印度空军第一次在全面战争中展示其作为一支现代化多任务军种的价值。与印度空军在战场上的辉煌相比，那时中国航空工业正处于一个非常困难且复杂的时期。中苏关系早已破裂，中国与西方世界仍处于敌对状态，几乎没有外部技术来源。中国航空工业在完全孤立的条件下苦苦挣扎，主力战机仍以一代机歼六为主，所有自主研制项目均受挫，比如歼七生产极为缓慢且问题众多，到1971年装备数量非常有限，歼八的研制则陷入长期停滞，在雷达、发动机、空导弹等关键子系统上也极度落后。但实际上，1970至80年代间，
印度与中国的自主航空工业路径却已经悄悄开始分化。印度在苏联提供的技术框架内，长期被锁定在高级技工的角色，按图生产和按规程维护，持续生产了超过600架米格21个型号，建立了庞大的维护、修理和大修基础设施。米格21成为印度空军绝对的数量核心，但其并未自然孵化出下一代自主设计的能力，且推迟了其换装国产战机的压力，间接影响了光辉项目的紧迫性。而中国通过对米格21技术的彻底反求工程，艰难持续地吃透了其设计。沈飞最终不仅成功量产，更开始了自主改进。而后成都飞机制造厂接过了歼7改进的大旗，推出了中国第一款全天候作战型战机歼七3，后又推出更具创新性的歼7E，其三角翼升级为双三角翼，增加前缘机动精益，大幅提升了中低空机动性。这证明中国已经完全掌握了该平台的设计主权，可以对其进行伤筋动骨的改造。歼7大量改进型号还成为国际军贸市场的明星，总出口量超过500架。80年代甚至有15架歼72型和1架歼7 M 型卖到美国，用来模拟敌机训练。那是中国唯一出口到美国的现役主力战机。歼7的深度改进经验还直接催生了与巴基斯坦合作的 JF-17枭龙项目，并最终为歼10的自主研制积累了不可或缺的人才储备和技术自信。中国的歼7之路充满了痛苦的试错，但最终换来了自主创新的钥匙。印度的米格21之路带来了短暂的规模辉煌，却长期受困于技术依赖，这为理解两国后续光辉和歼10的不同命运提供了至关重要的历史注脚。进入1980年代，印度空军面临米格21等主力机型老化，对巴基斯坦的 F-16带来新威胁的严峻局面。印度遂引进了米格29，其带来了高推重比、出色的格斗能力、头盔瞄准具和2-73格斗弹等新概念，强化了印度空军对近距机动空战的重视。印度还于1982年开始先后采购了50架幻影2000，其无与伦比的飞行品质、先进的航电和极高的出勤可靠性，再次把印度空军的整体实力提高到了中国无法企及的高度。歼7首席是飞员葛文庸和后来的航空工业总公司试飞局总工程师蒋德秋，于1982年6月共试飞双座幻影2000 B 型7架次，而幻影2000对当时的中国是性能惊艳、价格惊吓，裸机6000万美元，且不含武器、备件和培训，飞起来还要再买法国体系的中巨弹吊舱备用发动机，购买40架就要30多亿美元，而中国外汇储备仅20来亿美元，根本买不起成建制机队。同期美国也抛出和平典范，帮中方改进歼82，并愿意卖降级版 F-16。美方虽同样苛刻，却附带整套西方军工标准化体系，对后来自主研制更有帮助。因此中国把有限经费优先用于学标准，而非买整机。可见中国当年宁可暂时落后，也要把有限经费用在建立自己的产业链上。而对印军来说，重要的是快速形成战斗力，而不是产业链自主。与此同时，印度新一代国产战斗机的需求也迫在眉睫。1983年，印度政府正式批准轻型战斗机 LCA 项目，其核心作战需求文件中的关键条款几乎都可以看作是对文瑞经验的现代化诠释，加之法制战机的多任务平衡深入印度空军骨髓，光辉战机的初始气动外形和诸多设计理念必然流淌着幻影的血液。光辉战机的核心任务是取代米格21，承担前线防空、制空和对对攻击任务，在保留高机动性、短距起降能力的同时，明确提出了超视距作战能力、多功能雷达和下视下射要求，同时要求保持敏捷性和低成本，空重约 8.5 吨，最大外挂能力约4吨，作战半径约500公里。可以说，光辉的需求规格书
是一份试图将文锐的轻灵快的战术灵魂装入第3代战斗机技术躯壳的充满雄心的设计蓝图。然而，设计者们将要面临的是一个技术复杂度和系统集成要求已成指数级增长的全新作战环境，将以后必须的先进雷达、超视距导弹、复杂航电和电传飞控系统、高性能电子战套件、长航时所需的燃料融合进一个轻型平台，本身就构成了一个极具挑战性的，甚至是内在矛盾的设计悖论。这也为光辉项目日后遭遇的一系列困境埋下了伏笔。而光辉战机的气动外形是其技术身份最直观的象征。从最初确立无尾复合三角翼，到近期 Mk2 方案拟议增添压翼，更折射出印度在自主创新与外部依赖之间的长期挣扎。我们知道，1980年代无尾三角翼布局在世界战斗机设计中占据着主流地位。大后掠角的三角翼能有效延迟激波产生，降低超音速波阻，这对于强调高空高速截击以及追求能量机动中高速冲刺能力的战斗机至关重要。三角翼根不嫌长大，结构深度足，既能容纳更多燃油以增加航程，又能形成坚固的翼盒，成立结构简洁且重量轻。巨大的一根区域为起落架舱、武器挂架和系统设备提供了充裕空间，简化了设计。取消水平尾翼还意味着省去一套复杂的液压作动系统和相应的控制率，减少了零件数量、重量和维护复杂度。这一时期，幻影系列无疑是无尾三角翼成功的全球性标志。对于当时缺乏3代机设计经验的印度而言，选择一个具有大量成功先例的布局是合乎逻辑的风险规避策略。加之印度与法国达索公司的合作源远流长，于是在1987年，印度与达索公司签署了正式的技术咨询服务合同，协助印度设计和优化光辉战机的气动外形。但光辉最终采用的并非幻影那样的直线前缘三角翼，而更像60年代古老的瑞典萨博37的复合三角翼，与更现代的双三角翼视觉差异也较大。其在翼根处采用小后掠角，以提高大迎角稳定性和低速操控性；外段采用大后掠角，以保证高速性能。然而无尾三角翼配平阻力大，无尾布局在需要产生升力时，通常需要升降副翼上偏移产生低头力矩进行配平，这会同时产生负升力，导致配平阻力增加，降低巡航效率，影响航程。另外，复合三角翼虽然提升了升力系数，但与压式布局相比，其利用涡流增生的能力和潜力仍有很大差距。达索的贡献在于为光辉提供了一个经过验证的气动设计起点与设计方法论，但印度团队必须独立解决将这个起点与一个全新的复杂的飞行控制系统以及万国牌子系统相结合所带来的前所未有的集成挑战。发动机最初计划搭载印度国产卡维里涡扇发动机，但因无法稳定生产高性能单晶涡轮叶片、耐高温涡轮盘等核心热端部件，导致发动机推力、寿命和可靠性始终不达标而失败。最终，美国通用电气公司的 F404IN20 发动机成为唯一选择。飞行控制系统初始设计严重依赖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技术援助，量产型则采用了美国霍尼韦尔公司的飞控计算机和德国利伯海尔航空航天公司的飞控作动系统。飞控是战斗机的灵魂，其核心算法和软件的高度外部依赖，实质上让渡了最重要的飞行安全与性能掌控权。机载雷达最初计划使用国产雷达未果，后选用以色列埃尔塔公司的 ELM-2032 脉冲多普勒雷达。电子战套件由以色列埃尔比特系统公司和 DRDO 联合提供。座舱显示系统最初由英国史密斯航空航天公司提供，后续完成国产化。导航与通信系统则混合了法国、以色列和印度的产品。武器系统集成了多国弹药，包括俄罗斯的 R-73 格斗弹、以色列的德比和怪蛇5空导弹、法国的达摩克利兹瞄准吊舱、欧美多种精确制导炸弹等。其他关键子系统
包括环境控制系统、辅助动力装置、燃油系统、弹射座椅等，也分别来自美国、英国、俄罗斯等国的供应商。印度试图通过全球择优而购实现技术跨越，缩短研发周期。但现代先进战机并非先进分系统的简单堆砌，而是一个高度耦合、深度交联的复杂系统。美国、欧洲、以色列、俄罗斯的子系统遵循各自不同的技术标准、数据总线协议、软件架构和物理接口。印度工程师必须充当技术翻译和系统粘合剂，设计大量的接口控制文件，定制化的适配硬件和转换软件。任何一处接口定义不清或变更，都会引发连锁反应，导致项目延期。战斗机的飞控软件需要与雷达、导航、武器等多个子系统进行实时数据交换和逻辑协同。当这些子系统来自不同国家，拥有不同响应特性和黑箱核心时，飞控率的开发和验证变得异常复杂且充满风险。政治与供应链更是达摩克利斯之剑。1998年印度核试验后，美国对其实施制裁，导致包括 GE 发动机和飞控技术在内的多项合作一度中断，项目陷入瘫痪。即使在没有制裁的情况下，任何关键子系统供应商的交付延迟、技术升级或停产决定，都会直接卡住光辉生产的咽喉，最终导致螺旋式上升的成本与服役极落后的尴尬。无尽的集成问题导致项目周期从最初设想的10年拉长到超过30年。时间的拖延意味着最初设定的技术指标在项目完成时已然过时。为了追上时代，又不得不在项目中期引入新的子系统，这进一步加剧了集成复杂度和成本，形成恶性循环。比如面对光辉 Mk1 的气动布局的严重过时，光辉 Mk1A 在主翼前部翼根处增加了大面积的前缘襟翼，技术上与俄罗斯苏57的前缘襟翼类似，试图通过这个控制舵面实现对前缘涡的有效控制，起到增加飞机总体升力、提升气动效率的目的。然而这无法全面解决问题。于是印度航空开发局又正式提出了光辉 Mk2 方案，后改称中型战斗机 MWF。Mk2 在机体总体尺寸上全面扩大，机长从 13.2 米增加到 14.8 米，翼展从 8.2 米增加到 8.5 米，机高从 4.5 米增加到 4.86 米，最大起飞重量更是达到了 17.5 吨，仅比歼十轻2吨左右。印度终于承认，对于印度这样一个幅员辽阔、需求多元的大国，一款过于精巧的轻型战斗机无法承担主力重任。Mk2 将从一款前线点防御战机向真正的中型多用途战斗机蜕变。除了机体放大，其最显著的外部特征便是在进气道前上方增加了一对全动压翼，通过压翼增生和降低配平阻力，允许大幅增加机身容积，以增加 40% 的燃油，并增强结构以设置更多更重的外挂点，并解决海军舰载型更强的低速升力需求。这也意味着整个飞控率必须从头重写。印度在 Mk1 电传飞控研发中已饱受磨难，严重依赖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初始援助。能否独立攻克颈部稳定压实布局的飞控，相当于重新设计一架新飞机。在印度现有的项目管理模式和工业体系下，其飞控新型子系统的集成、放大机体的制造，每一项都是对印度航空工业协同创新和工程化能力的大考。作为与光辉几乎同期立项、目标相近的项目，中国歼十的历程与结局提供了一个极具对比价值的参照系，两者宛如一面镜子，映照出在相似的起点上，不同战略选择、技术路径与工业基础所带来的截然不同的发展轨迹与最终成果。与印度从文瑞过去的胜利中提取需求不同，中国歼十的诞生源于一场更为冷静、系统且充满危机感的战略研判与技术积累。1980年代初，中国空军主力仍是大量仿制和改进的歼6、歼7，
面对周边国家陆续装备 F-16、米格29、幻影2000等典型三代机，技术代差带来的压力空前巨大。这种压力迫使中国进行开创性思考，催生了必须自主研制新一代战斗机的坚定决心。几乎与歼十同期，以色列开始研制狮式战斗机。该项目在气动布局设计理念上对歼十产生了重要参考价值。然而，中国设计师更深刻地看到了狮式项目最终因政治压力和美国断供而夭折的悲剧，这强化了核心技术必须自主可控的底线思维。从1984年确定歼十初步设计方案之际，总设计师宋文聪就基于歼9项目的近20年对压式布局的理论研究和风洞试验，抛出了一套新型的压式布局加大三角翼的气动布局方案。近距耦和压翼产生的强涡流与主翼流场有力干扰，显著提高全机升力系数，改善起降性能和盘旋能力。压翼可提供正升力进行配平，大幅降低配平阻力，提高巡航效率。结合电传飞控，可以安全地将飞机设计成颈部稳定，从而获得极高的俯仰响应速率和敏捷性。宋文聪更是提出一整套扬长避短，针对国内发动机水平不佳、材料工艺落后、电子设备体积重量大的被动现实，如何尽可能利用能量机动理论和飞机敏捷性来设计发挥优势区性能，并将视距内空战与超视距空战紧密结合起来的空战理论体系。歼十在气动外形、机体结构、飞控系统等各个方面在国内都是全新设计，新技术应用超过60%。歼十高效率地进行了3期高速、低速风洞1万多次试验和流谱观测试验，分析处理了上百万个气动力数据，为压式气动布局奠定了深厚的技术底蕴。这与印度在无尾三角翼和压翼之间的摇摆形成鲜明对比。驾驭颈部稳定的压式布局，其关键是高可靠性的3轴4鱼度全权线数字电传飞控系统，这是歼十项目中最大也是最成功的核心技术攻关。以歼十飞控系统总师杨伟为首的团队，从理论算法、软件编写、硬件研制到铁鸟台试验，完全独立自主完成。飞控系统的突破，意味着中国掌握了现代战斗机的大脑和神经，这是真正的技术主权标志。此后，这套技术被成功应用于歼20、歼15等所有后续国产先进战机。与光辉长期受困于心脏病不同，歼十在动力选择上走了一条立足现实、2步走实现自主的务实道路。研制初期，首批歼十 A 选择了俄罗斯的 AL-31FN 发动机作为过渡。与此同时，国产太行涡扇10发动机项目作为国家重大专项全力推进。经历漫长而艰难的测试和改进，太行最终成熟，并逐步换装到歼十 BC 等后续型号上，实现了动力系统的自主可控。歼十采用了国产综合化航电系统架构，从歼十 A 的联合式航电到歼十 C 的开放式架构综合航电，迭代清晰，自主化程度不断提高。歼十的武器配套主要依托国内蓬勃发展的导弹工业，如霹雳8、霹雳12、霹雳15空导弹及多种精确制导对地武器，形成了平台武器协同发展的健康生态。即使歼十初期性能不完美，但只要这些核心能力和子系统被突破，产品的成功和迭代升级便水到渠成。歼十 C 最终具备强大的超视距空战和复杂电磁环境下作战能力，跻身世界顶尖3代半战机行列。从1986年正式立项到2004年歼十 A 正式服役，主要研制周期约18年。考虑到技术起点和攻关难度，这是一个相对高效的周期，项目预算控制也较为成功。光辉和歼十研制期间，中印在引进俄罗斯苏27系列战机上，又一次重复了几十年前米格21的轨迹。1990年代，印度先后进口90架苏30 MKI， 并在俄罗斯帮助下建立了完整的苏30 MKI 生产线。
这使印度快速拥有了重型双发多功能战斗机的大规模制造和保障能力。苏30 MKI 成为印度空军绝对的核心，尽管由本土化生产，但核心设计源代码、发动机深度大修和重大升级仍牢牢掌握在俄罗斯手中。印度更像一个高级组装厂，而非真正的自主开发者。中国也先后共进口76架苏27 SKUBK 整机，并签署11号工程许可证合同。中国获得了苏27全套机体工艺、冶金材料规范、飞控软件接口，随后利用逆向核自研，完成飞控、火控、航电架构的重新设计，形成独立于俄系标准的供应链。中国选择了一条长征，初期忍受性能滞后和更大困难，坚定不移地以技术吸收再创新为目标。沈飞最终把苏27吃干榨净，做成了中国重型战斗机工业体系的奠基石。其已衍生出6个批量型号：歼11 ABBS、歼15、歼16电子战歼 16D， 合计生产超过500架。关键子系统全部国内配套，并反补歼20、歼35等新一代机型。随着光辉项目严重拖延，苏30 MKI 虽数量庞大，但面临升级与可靠性问题。印度空军面临战斗机中队质量急剧下降的危机，于2015年在一次将最高端的空中力量基石托付给了法国达索，花费100亿美元采购了36架阵风战机。从引进无尾三角翼幻影2000到采购鸭式三角翼阵风，这条法式装备升级路径恰好与光辉从 MK1 计划发展到 MK2 的鸭式三角翼技术演进方向惊人的平行。光辉既是印度寻求摆脱对外依赖的产物，又在技术上和精神上难以摆脱对法国这位高贵导师的依赖，构成了印度航空自主化道路上充满矛盾的核心叙事，并进一步扩大了其宏伟的政治抱负与薄弱的工业基础及系统工程管理能力之间的鸿沟。而中国歼10的成功，是一条清晰的战略牵引预言先行核心突破体系推进的中国式自主创新路径的胜利。它始于强烈的危机感和明确的目标，成于对核心关键技术的孤注一掷的攻坚，并最终通过系列化发展和技术辐射，反哺和壮大了整个航空工业体系。未来的天空属于那些不仅拥有飞翔的翅膀，更深知其如何生长并能重塑其形态的国家。中印两国航空工业跨越半个世纪的双星轨迹，揭示一条根本的真理：真正的光辉从来不是来自对外部光芒的反射，而只能源于内心不息的炉火与亲手锻造的锋芒。